10大时代的眼泪，台湾景点从垦丁、淡水到士林夜市，为何从人山人海变门可罗雀？垦丁曾是台湾首屈一指的海滩度假胜地，人潮鼎盛时，假日车水马龙，沙滩上游客人山人海。然而，短短10年间，垦丁的游客数量断崖式下跌近70%，曾经熙来攘往的街道，如今冷冷清清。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，使这座国境之南的海角乐园迅速没落？主要原因可以归纳出几点。首先是价格与品质的失衡。过去几年，垦丁频频传出天价消费负面新闻。2017年，有游客在垦丁大街买卤味，被收取6000元高价。近期更有人投诉沙滩上出租遮阳伞要价300元，却密密麻麻布满海滩，既破坏景观，又令人气恼。这些事件让垦丁商家的坑杀印象深植人心，许多国内旅客因此兴致大减。其次是观光客结构的改变。垦丁全盛时吸引大量国内外游客，但近年廉价航空崛起后，许多台湾人宁可用差不多的预算飞往日本、韩国、东南亚，享受更优质旅游体验。与此同时，中国大陆自2016年起对台缩减团客配额，2019年更下达自由行禁令。过去占据垦丁观光大饼重要份额的陆客说没就没，这块缺口一时无法由其他国家旅客补上。国内旅客外流，国际旅客骤减，垦丁顿时少了2大客源。再者，垦丁的旅游品质常年原地踏步，环境与服务没跟上，却在声名大噪后疯狂涨价，让消费者觉得 CP 值低。当年电影《海角7号》热映，带动垦丁大爆红，可之后10多年里，当地除了每年春天的音乐季，几乎没推出过新的亮点活动。许多店家只靠丰厚的自然资源撑场，却缺乏创新投入。旅客二访时往往兴致缺缺，有旅宿业者直言，垦丁多年来几乎没进步，始终吃老本，怎能不让人失望？结果就是我们今日见到的垦丁观光惨况。1990年代还宁静淳朴的垦丁，在2010年代达到巅峰，如今却风光不再，知名连锁餐厅接连撤出垦丁市场。经营20多年的麦当劳关门大吉，西餐名店冒烟的桥也熄灯停业。暑假旺季本该高朋满座，现在却一房难租变成一屋难租，不少民宿空荡到周末，老板还得亲自上网拉客。昔日夜晚华灯初上时，垦丁大街人潮寸步难行，如今竟冷清到有人戏称可以在马路上打滚也不会撞到路人。从物价失控到观光模式老旧，种种因素交织，终于让垦丁从天堂跌落凡间，成了时代的眼泪。曾几何时，淡水老街是台北人假日最爱勇往的去处之一。10多年前，每逢周末，淡水河畔挤满赏景的人潮，蚵给、鱼丸汤、小吃摊前人人排队，摩肩接踵，好不热闹。然而，现在走在淡水老街，宽敞的有些异样，不仅观光客少了，连许多店家都换了样貌。有人拿出10年前后的照片对比感叹，以前要大排长龙的淡水双麒麟，现在再也看不到人潮，原地取而代之的是一整排夹娃娃机店。短短10年，淡水怎么仿佛换了个地方？讨论串里，不少老台北人分享了看法，一成不变缺乏新意是主因之一。老街10几年来卖的还是那些古早味小吃与纪念品，几乎没有新的体验。对本地人来说，去了2-3次就腻了，后来就懒得再去，人挤人，加上气温炎热，让人望而却步。夏天大白天，谁要在大太阳下逛户外老街？大家宁愿钻进有冷气的百货公司或购物中心休闲。现代人的休闲模式变了，传统户外景点自然受到冲击。也有人指出，淡水老街的人潮其实转移了位置。原 PO 拍照的金色水岸、河边区域平日时段当然清幽，但到了假日傍晚，内侧真正传统的老街巷弄仍然人声鼎沸。许多游客爱在夕阳西下时聚集淡水河畔看日落，之后顺道逛老街、搭渡船。只是白天炎热时段人们纷纷避开，所以乍看之下空荡许多。还有一个因素是周边竞争，淡水河对岸的巴黎左岸公园环境优美，步道开阔，逐渐成为北部居民踏青赏景的新欢，分流了原本留在淡水的人潮。尽管如此，不可否认淡水老街整体热度相比10年前确实下降了。
观光习惯和世代兴趣的转变，让这条老字号景点渐渐失去新鲜感。以前学生时代约会一定要去淡水吹海风、吃铁蛋，如今年轻情侣约会更常选择咖啡厅、电影院，甚至密室逃脱这类新兴娱乐。当地街风光不再，它也就从必访名单中悄然淡出。淡水老街的人山人海时代仿佛昨夕，现今只剩傍晚时分短暂涌现的人气，提醒着我们，在潮流瞬息万变的旅游市场里不进则退，连这种经典景点也不例外。士林夜市的没落，可以说象征了全台夜市文化的式微。曾几何时，士林夜市是台湾夜市的一面旗帜，摊贩密集，美食云集，假日夜晚挤进去，仿佛沙丁鱼罐头一般，游客尖叫声与小吃油香交织出独特的繁华景象。然而，最近几年，许多人惊讶地发现，士林夜市不再那么挤了，甚至有老饕抱怨，现在走在士林，老板比客人还多，可见生意之冷清。这位夜市之王究竟走错了哪一步，从高峰跌落谷底？首当其冲的原因是价格失控。夜市本该平价亲民，如今士林摊贩的售价却一路上涨，有的吃起来比餐厅还贵。曾有游客买一盒水果被开出天价上新闻，导致坑杀观光客，恶名远播。当河仔煎卖到100元，一杯青蛙下蛋动辄几十元，人们难免觉得夜市很不夜市了，干脆去有冷气座位的店面用餐划算。价格飙涨伤了在地人的心，也赶走了外地游客。再者，士林夜市近年经历环境改造，市府砸下巨资整建地下美食区域，并取缔道路两旁的流动摊贩，试图提升形象。美食广场焕然一新，但问题在于地面街区失去了以往路边摊满街的热闹氛围，许多熟悉的老摊位消失了，街道变宽敞整洁的同时，人情味也淡了。不少旅客习惯的招牌小吃一找不着，逛起来兴致就减半。还有外部环境的冲击，疫情封锁期间，夜市人去楼空，许多摊商撑不下去收摊。虽然疫情后解封，人潮部分回流，但观光客规模已难回到巅峰。一方面，大陆团客和自由行陆客过去是士林主要财源，这几年几乎绝迹。另一方面，本地年轻世代的消费习惯变迁，越来越多人倾向透过外送 APP 解决晚餐宵夜，逛夜市反而成了偶尔为之的体验。而即使想逛，台北人也有更多选择，饶河街、宁夏夜市、美食街等等都在分流客源。夜市的黄金年代似乎已经过去，士林夜市作为台北夜市的龙头跌落神坛，让不少人感慨，曾几何时，外国政要、名人访台都要来士林夜市品尝小吃，如今即便有大咖光临，也难以挽回颓势。看着一排排铁皮摊位门可罗雀，摊商强颜欢笑，招呼着零星顾客，不禁让人鼻酸。夜市承载的是庶民的人情温度与生活记忆，而现代都市人过着冷气房里的集体孤独生活，夜市文化自也渐渐式微。士林夜市的没落，正是这股时代巨轮的缩影，折射出传统夜市如何在新世代的浪潮中渐渐退场。对于许多上了年纪的台北人来说，新店碧潭曾经是浪漫与休闲的代名词。青山绿水间横跨一道白色吊桥，潭水上天鹅船悠游，两岸灯光点点，那里是不少情侣约会、家庭出游的首选地。过去逢年过节，碧潭总是挤满散步的人潮，桥上人头涌动，小船在水中忙碌穿梭，热闹非常。然而如今的碧潭却安静了许多，除了假日时段尚有游客，平日里常常见到空荡的步道和停驶的船只，这座情人天堂的光环似乎正在淡去。碧潭没落的原因其实和其他老牌景点相似，缺乏转型，竞争激烈。一方面，碧潭本身的样貌多年未变，除了几家餐厅、茶座外，新增的设施有限，曾经令人惊喜的水舞、灯光秀等活动也早已停办，回头客越来越少。另一方面，大台北地区涌现了更多新兴去处，如大直、美丽华、淡水渔人码头、各式主题公园等，分散了家庭课程。与其大老远跑到新店，有人更愿意留在市区，找室内景点或亲子餐厅。还有就是世代习惯转变使然，早年物资娱乐不如现在丰富，
情人们牵手散步、划船看景就是浪漫。现今年轻人约会则讲究创意，逛街、看电影、咖啡厅下午茶，甚至远赴国外来场短旅行。选择太多，反而很少有人特地为划船而跑一趟碧潭。缺少新鲜刺激感的景点，自然难留住年轻世代的心。不过碧潭也并非完全门可罗雀，每当假日黄昏，仍可见许多居民出来吹风散心，或有摄影爱好者架 tripod 等待拍摄夜色中吊桥倒影的美景。只是相较当年盛况，如今的碧潭确实平淡了许多。那条见证无数约会载满青春欢笑的碧潭吊桥上，现在更多的是慢悠悠欣赏风景的散步人们。碧潭风景区正静静蜕变为一个在地人休憩的后花园，结束了它身为全城浪漫地标的年代传奇。这番转变令人不胜唏嘘，毕竟它曾映照过多少人的青春岁月，如今只留下悠悠碧水孤桥，诉说时代变迁的故事。位于桃园复兴区山谷中的小乌来瀑布，曾因一项创举而声名大噪。2011年7月，一座透明玻璃高架与瀑布上的天空步道正式对外开放。这是台湾首座高空悬挑玻璃栈道，刚出现时引发媒体争相报道。周末假日，游客蜂拥而至，就为体验一次站在70公尺高空踏空看瀑布的刺激。当时的小乌来天空步道可谓一票难求，山区道路大排长龙。然而10多年过去，再提起小乌来，许多人只能淡淡说一句：哦，那个玻璃桥啊，我去过了。当初的新鲜感不在，这项惊艳一时的凌空体验渐渐归于平凡。小乌来天空步道的命运，其实是一众昙花一现型景点的缩影。由于设施本身体验单一，游客来过一回，多半不会再来第二回，缺乏持续吸引力，是它走向没落的主因。当年人潮爆炸时，或许没料到玻璃桥的惊奇感一旦体验过便很难复制，每年还要花费不少维护成本。随着时间推移，步道的玻璃也陆续出现刮痕与老化，更难让回头客产生新鲜感。此外，地理位置偏远，使人潮回流困难。小乌来位于山区，没有大众交通工具直达，开车前往路途蜿蜒。一开始，人们为猎奇而来，可以忍受舟车劳顿，但热潮退却后，许多潜在游客因交通不便打了退堂鼓。试想，相隔不远的宜兰太平山也设有高空步道、剑琴悬桥，南投也推出更长更高的天空之桥，游客有了更多替代选择，小乌来不再独占鳌头。当然，节节败退之余，小乌来风景区仍有其美丽之处。除了天空步道，本就壮观的小乌来瀑布和附近森林步道吸引着喜爱大自然的旅人。只是相较当年那般全民追捧的盛况，如今的天空步道回归了它该有的宁静与闲适。一小批游客漫步在玻璃桥上俯瞰飞瀑，取而代之的是当年络绎不绝的人龙。小乌来天空步道曾经是一颗炫目的观光明珠，瞬间照亮过台湾旅游版图，最终还是回归平淡，在山林间继续见证人潮兴替。石门水库游乐园对不少在80、90年代成长的台湾人而言，这几个字承载着童年欢乐回忆。位于桃园龙潭的石门水库风景区，早年不仅是台湾北部重要水源地，更打造过观光游憩设施、游湖赏景、清水公园、儿童游乐场，样样具备。一到连假，全家大小开车前往水库踏青乘风，附近景点如小人国、六福村也可顺游。石门一带一度是家庭旅游重镇，那时的石门水库湖光山色间洋溢着人声笑语。然而时光荏苒，如今再访石门，当年的热闹似乎随风而逝，只剩坝顶公路供车辆通行，偶有零星游客驻足眺望水库风景。曾经的游乐园哪儿去了？随着时代前进，石门水库的观光功能渐趋没落，原因有几方面。首先，设施老化与关闭使景区吸引力下降，昔日水库畔的儿童游乐场和观景设施多年未更新，部分还因安全或营运问题停用撤除。少了这些好玩的项目，年轻一辈对石门就没太大兴趣。其次，旅游形态改变，家庭旅游不再集中于此。以前全台主题乐园不多，
六福村、小人国加石门水库组成的套装行程很受欢迎。但近年来新的游乐景点如雨后春笋，全台各地都有特色乐园或农场可玩，桃园以外的人没必要为一座水库跑一趟。对在地居民来说，石门倒是成了平常运动散步的公园，观光客却锐减。此外，石门水库的自然条件也在变化，近年气候极端导致干旱频仍，石门时有见底缺水情况，大片黄土裸露，影响景观，游客兴致大减。而一旦大雨汹涌又需泄洪，旅游品质也受影响。相较之下，不少人更愿改往新近规划的湖畔公园或室内景点，石门的观光时代红利逐渐流失。尽管石门水库不复当年盛景，但它依然静静地守护着那片山谷和一湖碧水。假日时分，附近几家有名的活鱼餐厅仍有食客光顾，享用水库肥美鲜鱼的滋味。也常见单车骑士沿着环湖公路驰骋，享受自然风光。只是当我们站在坝顶远眺，脑海不禁浮现儿时那人声鼎沸的场景，如今止于风声、水波声在耳畔回荡。石门水库观光荣景虽成追忆，但它在许多人心中留下的美好片段不会消失。在潮起潮落间，它完成了属于自己的历史任务。如今的成绩也是另一种安详的美。提起南投溪头，早年人们想到的是山林翠绿的自然教育园区，但自从2011年前后，溪头多了一个怪奇又有趣的新地标妖怪村。这个以日式妖怪文化为主题的商店街一出现便一炮而红，红砖小径、和风建筑搭配各种鬼怪公仔，让游客有种仿佛置身日本乡野传说的奇幻感。当年网络疯传妖怪村的有趣场景，暑假旺季台14线沿路车阵塞满从竹山通往溪头的山路，妖怪村里人挤人的程度宛如庙会。有人开玩笑说，那2年去妖怪村不塞车就不正常，显示当时盛况空前。据说巅峰时期，妖怪村一年涌入约200万人次，带动溪头观光再现生机。然而短短10余年后再访妖怪村，情景已有所不同。虽然假日游客依旧可见，但不再像当初那样摩肩接踵。走在妖怪村商店街，会发现不少店面已歇业，贴着招租启事。当年光彩鲜艳的建筑如今略显斑驳，周遭环境也比以前杂乱。一些曾经爆红的打卡点，如妖怪油桶天狗木雕前，现在不太需要排队就能拍照留念。不少人感叹10年过去，妖怪村的人潮明显退烧，曾经令人惊喜的新鲜感逐渐消散。究其原因，首先是创意浩劫。妖怪村最初成功，靠的是不按牌理出牌的创新，把日本妖怪文化融入台湾山城，营造前所未见的体验。但这样的点子一旦大获成功，后续却没有持续推陈出新，观光热潮终究难以长久。旅客第一次来觉得新奇有趣，第二次就稍嫌重复无聊。当回头客变少，新客源也有限时，人潮自然下降。其次，妖怪村本质上是一条为饭店住客打造的商店街，规模不大，可看可玩的内容有限。当爆红潮过去，终究回归服务溪头在地游客的本质，难以长期维持全国瞩目的盛况。另外，整体旅游市场变化也有影响。妖怪村兴起时正值国内旅游热络的年景，但近年军公教年金改革等因素一度让银发族消费趋谨慎。有业者透露，妖怪村业绩曾因此下滑20%左右。再加上近年观光客喜好转向自然生态、露营、自驾、深度游等，单纯逛街购物的景点吸引力下降，种种内外因素叠加，让妖怪村渐渐回归平淡。不过，妖怪村并未就此荒废，每逢周末假日，仍有不少家长带孩子来此同乐。小朋友对妖怪主题依旧感到新奇。妖怪村门口的赤鬼雕像前时常传来笑声，老街尽头的日式旅馆每逢假期也常一房难求。只是那种惊动全台、媒体追逐报道的火热景象不再重现。溪头妖怪村从爆红传奇蜕变成了一个普通但别致的小景点，完成了属于它的使命。它的故事提醒着我们，观光热潮就像妖怪，来去匆匆，留下的回忆却长存心底。台中市区一隅有一座小小的彩绘眷村，
曾被誉为全球最梦幻的彩虹世界。这里就是彩虹眷村，一处原本老旧的退伍农民社区，因为一位退役老兵的彩笔而重获新生。这位人人敬称彩虹爷爷的黄老先生，从90高龄开始，在自家墙上绘制缤纷童趣图案，越画越多，邻舍整条巷弄都披上彩虹外衣。消息传开后，游客蜂拥而至，彩虹眷村成了打卡名所，许多年轻人、情侣特地前往，只为与那些可爱卡通人像、动物图腾合照。一时间，这个不起眼的小村庄挤满人潮，假日几乎寸步难行，还登上国际旅游网站推荐榜单，声名远播海外。然而，彩虹眷村的盛名也隐含着它的局限。村子面积很小，整体逛完不到半小时，而且观赏内容单纯就是墙上的彩绘图案。游客拍完照、打完卡，往往很快便离开。由于缺乏额外的深度体验，回流率并不高。对许多人而言，彩虹眷村属于去过一次就足够的类型。随着几年下来，几乎全台年轻人都跑去拍照过，新鲜感渐渐消退，近年人潮已有减少趋势。更重要的是，彩虹眷村的灵魂人物黄永甫老先生，也就是彩虹爷爷，年事已高，他用色彩浇灌出这片梦幻天地，自己却难敌岁月流转。在2024年年初，传来了彩虹爷爷辞世的消息，享松寿101岁，这无疑为彩虹眷村画下了一个时代的句点。爷爷走后，虽然村子里的画仍在，但少了他坐在门前和游客挥手合影的温馨场景，不免让人觉得整个地方失去了核心精神。未来彩虹眷村何去何从？或许会被好好保存下来，成为一座户外艺术博物馆，也或许随着周边重建开发而逐渐褪色在记忆里。现在再到彩虹眷村，虽然壁画依旧鲜艳，但游客的表情多了几分追忆，大家轻声细语地欣赏彩笔下的纯真画作，仿佛在缅怀那位可敬的彩虹爷爷。人潮相比高峰时期少了许多，村口贩售纪念品的小店生意也大不如前。但彩虹眷村带给人们的感动仍在，缤纷的色块和童真的线条告诉我们，只要有心，平凡的角落也能创造奇迹。如今，这个奇迹已成绚烂回忆，渐渐远去。彩虹眷村正以它独有的方式谢幕，留下的感动与遗憾，正是时代的眼泪轻轻滑落的一瞬。南投及集镇是一座静谧的小城，但在20多年前，集集火车站曾因一场大灾难而声名大噪。1999年发生的921大地震震垮了集集线铁路的隧道，台铁集集支线被迫中断营运。后来为了重建观光信心，政府全力修复铁道，集集支线终于在震后重开，集集火车站也重新登场。台铁特地将震倒的旧火车头摆放于月台供人参观，再搭配小镇古色古香的站房建筑，顿时把集集变成热门观光亮点。当年小火车复驶时，民众蜂拥而至搭乘怀旧列车，为的就是体验一次山中小站的淳朴风情。连甲石月台都挤爆人潮，一票难求，附近商圈热闹滚滚。集集线的复活带给小镇几年繁华，但随后热度渐趋平淡。究其原因，特殊事件带来的观光效应往往难长久。许多人坐过小火车，拍过铁路便当和站牌后，回去分享照片，热潮一过就鲜少回访。集集镇毕竟腹地不大，除了火车站本身和邻近几个观光点，如绿色隧道、特产店，没有更多让游客流连数日的元素。渐渐的，集集回归了一个偏僻支线小站的日常，除了铁道迷，少有人特地前往。更不巧的是，2018年起，集集支线又因隧道补强工程再次停驶，这一停就是好几年，一直到2026年1月，小火车才宣告复驶通车。长期没火车进出的日子里，小镇观光几乎陷入冬眠状态。原本靠旅客为生的商家大量歇业，有的老街店面拉下铁门后就再也没打开过。偶尔周末仍有游客开车前来看看火车站老建筑，但人潮和当年相比可说是天壤之别。集集火车站月台上曾经照相取景的观光客人山人海，而停驶期间月台上空无一人，只听得见虫鸣鸟叫。这番巨变教人不胜唏嘘。
即便现在铁路终于修好，重新营运，集集小镇要恢复昔日荣景，也有不小挑战。毕竟台湾各地各式铁道文化园区，观光小火车越来越多，集集不再独享注目。一些当年对它怀有特殊感情的人，也已年华老去，新世代可能对老火车头缺乏共鸣。然而，当你漫步在集集车站，依然能感受到那份历史余韵。木造站房散发着浓浓怀旧气息，铁轨旁静静陈列的一节蒸汽老车厢，仿佛在讲述属于这座小镇的故事。人潮虽散，但小站风华仍在。集集火车站经历了由盛转衰的轮回，再次提醒我们，那些因时势而兴的景点终将随时势而灭，只留下铁路与岁月见证这段过往。2016年前后，台湾网络疯传一张神奇照片，一座巨大的玻璃高跟鞋型建筑在阳光下闪闪发亮，如同童话场景。这正是位于嘉义布袋的高跟鞋教堂，当地政府打造的创意地标。教堂其实并非宗教建筑，而是以婚礼殿堂为概念设计的造景，用300多片蓝色玻璃拼出17公尺高的女性高跟鞋造型，一经亮相便获得金氏世界纪录认证，为全球最大高跟鞋型建筑，吸引各大媒体报道。一时间，慕名而来的游客将偏僻的布袋海边挤得水泄不通，新人们趋之若鹜，希望能在此取景拍婚纱照。高跟鞋教堂迅速成为浪漫与创意的代表景点，红极一时。然而，这双玻璃鞋的光芒并未持续太久。待最初的新奇感过去，游客发现高跟鞋教堂除了造型抢眼外，内容相当空洞。它其实只是个空壳建筑，内部空荡荡，没有常态展览或活动，除了拍照打卡外，没有别的消费或体验项目，停留时间非常短。游客远道而来，顶多拍个几张照片就离开，回味空间有限，再加上布袋地处偏远，附近缺乏其他配套景点，游览动线单一。许多人看过照片后，索性不亲自前往，只在网上过眼瘾。不出2-3年，高跟鞋教堂的人气急转直下，昔日假日车潮不再，广场上常常空荡无人。有当地人苦笑，现在去高跟鞋大概蚊子比游客多。周边原本寄望人潮的小店生意惨淡，陆续歇业，只剩教堂孤零零矗立。这座曾登上国际版面的浪漫地标，终究证明了它只是昙花一现的观光话题。或许高跟鞋教堂的经验给予我们一些启示，单靠独特外观创造话题，毕竟无法长久留住游客的心。观光需要内容与文化的厚度支撑，否则热潮退去后只剩空壳。尽管如此，高跟鞋教堂并非全无价值，它在短时间内为地方带来了关注度，也为台湾观光提供了一则有趣的插曲。如今偶尔仍有新人前来取景拍摄婚纱，或摄影爱好者等待黄昏时分捕捉夕阳中玻璃鞋的唯美倒影。只是更多时候，这双玻璃鞋安静地与远处的风车和海岸线相伴，在夕阳中闪耀着淡淡的光芒。高跟鞋教堂见证了一场从爆红到归于平淡的过程，成为时代眼泪的一部分，也为我们留下思考。观光的本质终究要回归体验与内涵，否则再耀眼的光芒也会转瞬即逝。回首这10处从鼎盛走向没落的景点，他们或因为与时俱进而被时代淘汰，或因初昙花现后缺乏长久支撑而渐渐沉寂，也有因外在环境巨变而无奈凋零的案例。从垦丁的物极必反，淡水的成长停滞，到士林夜市的文化变迁，彩虹眷村的寿终正寝，我们看见的是台湾观光发展的缩影。这些地方曾带给无数人美好回忆，如今却成了让人感叹的时代的眼泪。值得庆幸的是，没落并不等于终章，有的景点正在努力转型，寻找重生之路，有的则退回在地怀抱，成为居民珍惜的小天地。观光潮起潮落本属常态，重要的是从中汲取教训。好山好水需要用心经营，文化创意贵在推陈出新，价格口碑更要维持平衡。在快速变迁的时代里，唯有不断调试求变，才能让景点历久不衰。当我们走过一个个门可罗雀的景点遗址，耳畔仿佛仍回响着当年人声鼎沸的热闹，那些欢笑声、叫卖声和喧嚣声仿佛印记在空气中，提醒着我们曾经拥有过什么。或许有一天，
这些地方会再度迎来人潮，又或许他们将静静地沉睡在岁月里，作为一段历史被后人凭吊。无论如何，这10个景点的兴衰故事都在诉说同一件事：没有永远繁华的景点，只有与时俱进的传奇。愿我们珍惜每一处美景，也期待下一个10年不再有这么多令人唏嘘的时代眼泪。